YouTube 百万订阅的网红波特王与巨洋公司因经纪合约问题对簿公堂，波特王要求巨洋支付2018和2019年间的中国业配分润及违约金，总计195万5311元。桥头地方法院经过审理，判决巨洋需赔偿波特王100万元。此外，波特王虽可继续使用艺名，但需计算频道收益分润给巨洋。波特王本名陈家靖，于2016年12月与巨洋新媒体国际公司签订演艺经纪合约。初期影片以干话搭讪术系列著称，后期则转向时事和讽刺中国大陆政治的《粉红月报》。前年6月，波特王决定与巨洋分道扬镳，并要求巨洋移除其管理的百万粉丝团波特王 Potter King 的权限。随后成立了新粉丝团和 Instagram 账号波特王好帅。此后，他与巨洋老板火星叔叔隔空对骂，双方多次因商标权问题对簿公堂。波特王声称巨洋仍欠他2018和2019年的中国业配分润共60万元，另前年5月的 Surfsock VPNX 波特业配案，巨洋也欠他35万余元。根据合约，巨洋已明显违约，因此波特王要求赔偿违约金100万元等，总计195万5311元。巨洋反告波特王，声称波特王2019年与前总统蔡英文合作的影片上架后，导致他们与中国的合作全部中断，并拒绝付款，而非他们收款后拒付波特王。巨洋还指出，他们从2015年开始全力在陪波特王，但波特王与员工交往之后拒绝业配安排，还锁住 YT 后台权限，最终将频道更名，经营波特王好帅独吞全部收入，严重违反合约。巨洋要求波特王赔偿100万元违约金，并交付所有频道收益，不得再公开使用波特王名称赚钱。法院审酌双方合约内容及业配分润机制，认为中国早已将业配收益汇给巨洋，虽波特王曾表示不急，但并非免除分润的意思。此外， Surfsock VPNX 波特业配案，巨洋应该给波特王分润。根据合约， YT 频道的收益应由波特王和巨洋共享，因此波特王应计算2016年12月至2022年6月合约终止期间的收益分润给巨洋。审理期间，波特王律师和巨洋财务协商，发现频道历年收益达750万元。考虑到巨洋对 YT 频道分润金有债权，将来分润金应高于需支付波特王的95万余元。两相抵消后，判决波特王仅获赔100万元违约金。至于巨洋要求波特王不得继续使用艺名的部分，法官认为波特王是学生时期便开始使用的绰号，并非巨洋规划设计生产制造，依合约内容并未限制波特王的使用权限，因此波特王可继续使用该艺名。大家对波特王有什么看法，都欢迎留言讨论。感谢收看 VNews， 每天给你最新最好料新闻报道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按赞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